1, 2, 3, 4。周末全家闪现休斯顿顶流度假湖 Lake Conroe， 车程1小时就能解锁4月限定热闹场景，湖面游艇疯狂漂移，水上摩托甩出彩虹尾浪，连钓鱼佬都带着狗子开船冲餐厅干饭。本都市社畜瞬间破防，好想立刻搬家住进湖景房啊！华人少的地方果然小，楼下量都特别充足。XXL 号巨无霸，每磅7.99美刀，路坎市区3刀差价，本吃货当场表演暴风式吸入3磅半。这个手掌型的湖泊堪称宝藏分区玩家，南岸商业区直接拉满度假氛围，高尔夫球场配水上项目，水深浪稳。咱冲的东岸欧烫社区藏在小巷深处，其实这次的真实目标是康若湖北面，藏在Sam Houston 国家森林公园处的山雅木 Log House。休斯顿有自然景观的地方真的不太多，想要 getaway 住在深山老林的机会更少。推开窗就是森林暴风夕阳，阳台烧烤架秒变米其林现场，传统小码头解锁皮划艇自由，妥妥的 Airbnb 顶流爆款预定。初步想法呢是旺季每晚250刀路赚，淡季自助当森林在逃小公主，4舍5入等于白嫖啊！结果呢，门卫大叔一季暴击，短租禁止60天起，救命，简直是噩耗。如果长租自助当在逃公主也不行啦。更扎心的是，这房子没做车库，皮划艇都没地儿躺尸，含泪拔草。但是，总价34个美 W， 作为 second home 度假屋的话，这价格在休斯顿简直是来做慈善的吧？你们说呢？这里是 CC 马的周子产，下期见。